我的抠搜老婆又给我上了一课。最近洗衣机拿出来的衣服总有一股怪味儿，我本想喊个师傅过来清理一下，他却说根本都用不着，一个刷子就搞定了。他说洗涤仓内桶密封胶圈排水过滤器，这是家用滚筒洗衣机4个需要定期清理的地方，因为水是从洗涤仓进入内桶，再从排水口出去，所以清洗也得按照这个顺序。找个小喷壶，往里兑点洗衣机清洁液，开掉洗涤盒，往里面喷一喷，刷一刷，尤其是下水口非常容易滋生霉菌，洗涤盒也给它刷一刷，完事再装回去，这样洗衣机的这个圆筒就干净了。接下来是内桶，看着表面锃光瓦亮的，其实里面藏污纳垢，还是把清洁液倒洗衣机舱里，清洁剂和内孔的胶圈接触之后，可以把里面的污垢都溶解掉，清洗完成之后再补上几刷子就搞定了。最后就轮到排水口了，如果一开始就清理这里的话，刚才清理的污垢又会排到这里，二次污染，相当于前面的工作白做，所以一定要按照水流的顺序来清理洗衣机，又用刷子刷干净再装回去就行了。突然发现这小家务还真藏着大智慧啊！